WCB 系列稳定土棒货站，可对多种物料进行准确配比棒货，保证了混合料的优良品质，广泛用于公路、高速铁路及城市道路、运动场、机场等基层稳定土施工。本设备由六大部分组成，骨料配料供给系统、粉料剂量供给系统、供水系统、搅拌系统、控制系统、储料系统。各种配料由电脑控制，电脑通过传感器、变频器控制电机转速，从而实现单机连续自动定量给料。按照配比设定的流量值，由变频电脑皮带秤连续自动定量称量出所需骨料。凭皮带机把骨料送入一级搅拌装置进料口。水泥上料螺旋为高速螺旋，上料速度快，计量斗采用压力传感器，螺旋输送机和电子秤均采用变频器控制，双螺旋计量，同步变频调速控制，延迟时间短，反应迅速。水泥采用动静结合互补的计量方式，计量准确稳定，误差小。水计量采用涡轮流量计计量，外加变频器控制，适时调整准确控制。新型二级搅拌机采用四台电机减速机传动，设计合理，具有占地面积小、安装方便、外形美观、生产效率高等优点，使得力度小于60毫米的各种材料得以充分混合，将变由高强度耐磨材料制成，工作寿命长，更换方便。该机符合交通部对办货时间不少于15秒的要求，已获国家专利。搅拌好的成品料通过斜皮带机进入到储料仓，通过电磁阀控制气缸打开仓门放料。